然后穷到啥程度呢？连抢带借，借不来8个月，最后在银行贷的钱凑够8个月，8个月都凑够了，三天超过了。人家写明着嘛，你超过3天没人做，直接就到西南那个陆军院去。自古进火箭啊，有一个里边，我姓张吉利的啥杨镇，西南叫去龙家房子，他一命吃不下去，我也能吃能活，愁的吃不下去。第4天去了，第5天去等这个检查结果呢，那是个老中医，你这个人看起来是个很聪明人，给你说一个礼拜万一来你检查第4天，把我训都我是走了，因为一个礼拜检查结果出了去，把我命交去，不要我进来，第二个我命吃了把我交进去，是吧？你这个病人很年轻，建议你到西南医学院去治疗。我怎么呢？为什么？行，西北五省只有西南医学院，因为他德国进口的那个能上镭，那个机子。我以为人家把我骗了，明白？意思你就走嘛。那回80几年来，我就想，他们过来去看病呢，给他来1毛钱的礼品都没拿呢。我二回进去就问了他，我说大夫，给他哪方言？人家接这地方，人家批呀。我说是不是？我是个农民，你先给我把病人治了，我绝对不会给你给礼品的。而且不是这么一回事，你凑给我拿了一个警校，我们是军医，我都不敢收。收了我的饭碗都白了。我才听我说这话。西南那个公交车一坐到西南医学院去，到医学院怎么来？到11点多了，快下班时间了。有这么病就给我检查了，我在门口等叫进来，进来是连次写了3个话，完了完了完了，连写了3个完。我们下班你排队去，你看这个伯伯这么多的病人，你是最后一个排队人。我建议你到上海、苏州、杭州，你这个患者年轻才36岁吧。这3个城市有德国进口的这个能上镭3台机器，你到哪去？再没写一句话，人家门一关走了。就是那个时间，8个月都拿不出来，到上海两个吃药资，有医疗费火车票从哪来呢？我就走了，到西南陆军医院去。那个军医还没下班呢，我就跟他把这个情况写了，马上给你治疗。鉴于你这个病人年轻，马上给你先治疗，600元，快办手续。是的，那会的600元，现在想到一下，在6000多元。那个去到西安，7个多月中间，姓张吉的一天一夜赶到了。我知道那个房子，我哭了有20分钟。叫你不要回去，不要回去。行，我差一点就见不到我了，那个血从脸部那个水一样的方向流着，他流的他躺着插座那都不知道的，沿着那个命不见回来，叫了3个人来，血烫的啥都不知道，叫了医生紧急抢救才抢救了。那要是不是沿着那个命叫3个人抬去，那都死掉了，血基本上烫的没了。36上得子宫颈癌，生命维持了1年，38岁。只要是农村那个条件差，要吃好，什么的活都不敢做，还能保养好。那38岁我同岁嘛，那有病我头脑都见，还有这么个，谁说什么都不知道？那些你把娃垫在尿管子吧，没关系。周围这没人做饭嘛，我大女儿那会上中学呢。那学得很好呢，那个中学校长亲自来教几回，哎，你这个娃学习不好，那不念了就行，这是很有希望的，不念了。他妈凭什么想没人做饭？没人做饭哪怕生吃，你只要挽救他妈生命，学呢，就打过的，38岁死了。死了半年前后，我的大儿子发高烧。那回那个青霉素困难的跟我有亲戚的个老医生给我
帮忙敬礼一次青霉素，大力这种青霉素，耳朵不黑的。小的时候是好的呀。啊，作为那个耳朵，我买了一条毛驴，领到那个南郑，把我领到西南陆军医院里，有个湛江门诊，我把那个名字登上了。检查了以后，想呀，全正规治疗耳朵是一个水平。首先，你再有钱的，你不要到北京上课去。我给你建议佩戴助听器。现在北大街，日本经过测量，正规组装的助听器，哎呀，戴上跟他们一样呀。结果那越戴越不行了。